迅雷也不错嘛。那个马化腾直接说呢，说这个迅雷我不看好，说白了他也说得很清楚，就是一个下载器嘛，我不看好，有什么价值，对不对？但是呢确实那时候下载量是巨大的啊，是中国有13亿的人下载，过几亿的下载量，而且是日活量非常高的用迅雷的。但是呢你们知道不知道迅雷这个产品，就是这个后面再讲故事的话其实很难讲，就是它的市值也就是一个10亿美金左右的市值的一个公司，也就是说现在的商业，就是在它之前发王克云之前，它是一个什么商业模式呢？啊，就是雷军很牛逼吧，那么咱们雷老板，哎，迅雷嘛，雷老板亲自，雷军啊当时候投资的迅雷啊，他们把那三个创始人，包括我们的这个鱿鱼链创始人老陈的股份呢全部锁定，锁定完了以后呢入来一笔钱，然后空降了一位这个牛逼的腾讯云的负责人，从腾讯挖来了腾讯云的创负责人，我记得那个哥们叫陈磊啊，大体的流程是这样的，我可能有一些细节说的不是很准确。陈磊来了以后改变了整个迅雷，但是这个牛逼是牛逼在迅雷的主要的模式有，其实盈利模式大家也很清楚，第一个盈利模式就是迅雷的 VIP 会员，比如说你要是用迅雷你不交钱的是普通下载速度，你要交了钱 VIP 的就下载速度快，是吧？有的人等不及啊，哇那的再等就鼻涕都流血了，是吧？他必须要快速的下载啊，所以他就愿意交 VIP 嘛。哎，这是迅雷的第一个收入，迅雷的这一个收入有2000万美金，每年有2000万美金啊，迅雷，这是第一，他的主要收入第一。第二个主要收入呢是迅雷的这个他的这个叫广告模式，因为迅雷有过亿的下载了，几亿的下载量，他上面的广告也就收点钱啊。第三个收入呢是他的收入，那个 CDN 的服务呢是他的这个这个就比方说给别人做 CDN， 大家知道吧，叫内容分发啊，内容分发服务啊，其实就是说白了带宽加速，就是我们现在用直播的过程中，其实就是一直播这个公司买了电信公司的 CDN 服务，就是加速服务，叫内容分发服务，才能保证我在中山使用这个直播，你们在全国各地的各个地方都能看的比较流畅啊，这叫 CDN 服务。迅雷的商业模式就这样，它在纳斯达克上市以后，它的市值一直就那么点市值，但是为什么